Hello， 我好想将呢一首原创歌《傻瓜车》送俾契家姐你 ，Emily， 好多谢你咁多年嚟一直默默陪伴喺我嘅身边，一直咁关心同埋支持我。我呢一只怪物，我呢一架傻瓜车，我是人们眼中的怪物。就连心理学医生都也没法治愈我的忧郁，时常患得患失，精神恍惚，严重脱离现实。而你却说我是你的唯一，世上唯一会令你甘心放下原则，甚至于天下为敌受尽攻击，仍然很快乐地寻觅。只是有些可惜，傻家姐，你不会懂我这架傻瓜车，每次在你面前总会刻意装作天真无邪，但求能在你心里面停留耐一些。傻家姐，你怎会中意我这架傻瓜车？你一直活在原野，我却在黑暗荒野。我只想去为你摘只番茄，然后从此消失于你视野。傻家姐，就请你放下我这架傻瓜车，别再对我同情怜悯与施舍。咁啊，家姐，我觉得。接下来的路，我有信心自己去行。咁啊，好感谢曾经在我生命中出现过，我永远都不会忘记你 ，Emily。傻瓜车，祝你以后的生活都会可以得到幸福，多谢。